哟，小鱼，昨天在台湾了哦。午餐吗？吃不太下哎。准备挂台睡觉，哎呦，晚安，汤宝宝晚安。好啦，我们继续开始。我真的好想私下偷玩，可是我一直忍住不能玩啊。可是玩的时候又要开台，开台又好累，于是我就去买了提神饮料来喝。啊，真的太累了。B 加，B 加。我看看管理人员，队员市场不是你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按错了按错了按错了，这是我两个 B 加这种，都中路，不需要助理，继续宣传。卷色，哇，变多了，太爽啦！中路，中路在。我没和巧克力玩吗？你有看到巧克力吗？我是小光吗？你说我是小光吗？你不会听声音吗？哎，不能那么凶啊！再等等，我们先继续赚钱。赚大钱喽！报名，确定。连个 AD 好了，阿婶要找我挑战团团，哪部影片讲的啊？不要乱骗呢！而且阿婶没有找我啊，你们是不是在骗呐？而且要找我挑战团团什么啊？而且刚刚过又说小光，你们是来玩的吗？没有，他没来讲，我都只是听听而已啊，懂吗？有时候你们讲的话都不能相信不是有时候啊，你们常常讲的话都不能相信这是啥？减少一点宣传活动的，
哦，是挑战画画哦，不好意思，那个字太小。你是说在喵哈的新影片里面吗？没有啦，我的字体太小了，我那个聊天室的字体应该只有八像素而已。不是没睡醒，字真的太小了，然后气死哎、欸！算了，不讲了。我来讲，向你抱怨基地的零食贩卖机太久没更新新的食物，里面食物都吃你了。可能哦，不知道哎、欸。挑战画画我 OK 啊。你看我画画那么厉害，没有了。怎么跟我讲干嘛？谁跟你讲？跟你讲什么？我最近应该会拼命买提神饮料来喝了，我只有最近真的快死掉了，睡得少又累，哎、欸、也还好啊，下午睡两小时，半夜睡个六小时，应该一天八小时，应该也还好啊，怎么会这样？哎、欸，我想试试看自己选的哎、欸。因为那时候我有看无缺这样子玩，船长先奔，然后用选择一名角色，嗯。然后拿出我们的理性吧，保护控制哦，我们朝保护控制走啊！被选走了，我气死！控制键三，保护，怎么保护的啊？哦，都被nerf哎、欸。禁用一名英雄，快死掉！还要提升饮料，快睡着又快死掉啊！当然要喝啊！早点死一死啊！反正他好像快找你了，瓜，因为他都找了子鱼和喵哈，没有，那是平时就有在交集的，好吗？懂吗？子鱼是他之前人家本身名气就够大，会找他也是一起玩，正常啊。这种猫个几下就死啦、啊，哎、欸，超痛哎、欸！这是上路的差距吗？还有那个没有怎么讲，没有确定的事情，不要在那边乱讲话会比较好、哦，不然被打脸可是很痛的哦。不确定的事情不要乱讲话会比较好，不要因为加了什么爸妈可能啦这种，就觉得说啊我就不确定啊，这种讲话
对自己讲过的话要负责任哦，不然会很好笑，巴掌打起来会很痛哦，啊，上路塔要掉了。我的名气很大，没有啊，不觉得哎、欸。我很懂我自己。哎、欸，那个讲话放尊重哦。我先把你这张图截起来。请不要在我的台去攻击其他人，或去评论其他人，或是想要带风向这样子。我是很乐意聊天，但是不要有那种想带风向、想攻击人，或是讲自己太多意见这样子。这边不是靠背实况，这边是我的台。哇，死了！没有啊，躲在键盘后面打字人太多了啊，像那种最后被抓出来又po文说很可怜很活该啊，因为身边太多朋友被攻击了啊，都是躲在键盘后面然后去攻击别人啊。哪些动画作品吗？看过很多啊，只是没有在追而已啊。不知道哎、欸，想一下哦。这五年就比较没有在追动漫了，除非是别人推荐，真的很推很推很推，我才会好奇去看，然后看了之后才会推荐这样子，像。《鬼灭之刃》是以前看过漫画，然后之后动画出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奇怪，这部动画怎么那么眼熟？然后直到是有一集是有三个鬼会去吃少女那边，然后米豆子那时候第一次从鬼里面登场的时候，我就突然想起来了，然后就开始从那一集开始全部重追这样子。下路塔特很快，正常啊，下路两个人欸，只是上路这个太凶了，他差点直接先把我的一塔拿掉欸。零了，零了，没活力了，糟糕了，活力加十点，好，剩三十。
这游戏要钱啊。香港送中法早点过，在台湾就可以告那些躲在香港背后攻击。那是别人国家的事情啊。像你现在也在这边打一大堆啊。虽然我是支持啊，不是支持你在后面乱打字啊。所以才要去投票啊，为了我们的未来。但是请不要在这边聊政治，可以吗？我最近才在团团那边看到说跟你有共同好友，不要因为这样子让我觉得你的印象就变差，好不好？该怎么讲？应该说在团团小雨那边看到跟你有共同好友。我们可以开心聊其他事情，但请不要一直聊政治或是其他实况组，不然我可能要试试看怎么ban人了。那你的可以是怎样ban掉你吗？你是说像这样子吗？哎、欸，可以耶。禁止发言15分钟，从串流影片封锁，从粉丝团封锁，删除。哇，这个 OBS 的聊天室好屌哦。发生什么事情？就是，要怎么讲？各大台的台规应该都会禁止聊政治啊，聊其他人啊，有的没的啊。然后他就拼命在聊啊，懂吗？如果你在不守规定的话，我就真的要ban掉你了。我觉得我的台已经很松了呢。只要你不要去踩雷，要聊什么都可以聊什么啊，懂吗？因为反正我就是不喜欢有人就是硬要带风向，然后风向带输了还硬不承认，然后有自己的主张什么的，就算错也不是自己的错，那种感觉，看太多了啦。哇，杰克分享了，杰克。杰克支持了我，成为了电竞教练的梦。怎么松松？对啊，就很好聊天啊。这场感觉有劣势？不会啦，怎么可能会劣势嘞？有劣势的话，我们再进进出出就好啦，推中进进出出，就你看就这样赢了。我们上次经济差了6000多块钱，还4000多块钱，还不是赢了？好奇被ban会影响 FB 数据吗？不会啊，而且我讲真的啦，我。不会缺一个我不喜欢的粉丝，懂吗？就算你也不是要来支持我的也没关系啊，因为要怎么讲，我不想要一个人去影响我台的风气，
如果你真的要这样的话，那我就禁言你咯。因为已经，你看我的聊天室已经有几个都讲说不要讨论政治，不要讨论其他人，你还是硬要在那边讲，而且况且这件事情已经是其他台都不允许做的东西，当然你就不能有特例啊，怎么可以让你只就让你一个人有特例？一直追，一直追，一直追，再追啊！对啊，我刚刚看到惩戒啊，惩戒那是重击的意思啊！啊，怎么会有说什么打野带惩那个用惩戒技能？你是不是大陆的视频没看很多啊，无缺？打野死了自动吃巴龙，哎，这 AI 太猛了吧！有巴龙 buff 就分推喽。我死了。要开学了，难受。你哪里呀、啊？现在是应该是准备。准备寒假吧，怎么会是快开学了？怎么那么神奇？比赛3333。对啊，超凶欸，这萨坡在抢头欸，13016欸，在干嘛？下一步，下一步，送键盘呢？哇，好啦，那就给你用键盘吧。像你这么优秀的话，获得一个新键盘，谢谢哦。而且还是粉丝送的呢。欸，可是你这键盘是不是更好啊？好啦，那你就带这个吧。那可怜的上路，来用用新的键盘。哦，你也没有键盘，来来来，工作，我来心理辅导一下哈。不够好，赞助商，
哇哦。嗯，管理哦，可以买东西了，买买。人员，我的队员。活力心态，这些到底有什么用啊？我又忘记了。信息操作熟练度，该比例越高，这种伤害越高。反应，哦，中受到伤害越低，更可越高。主要拼命给他吃操作，好，我要给你吃操作。哦，多一点。收命刃，好，你就用这个了。道具，使用，决定。那我们的江狗啊，抓个羊，确定。我操！我突然耳朵好痒，是不是在偷骂我啊？你不要因为被 ban 了不能打字跑来偷骂我。安尼唔通哦。我本来今天是想开那个卡牌爬塔的游戏，可是又想要当教练哦，好烦哦，好多游戏想玩哦。噔噔噔噔。工作点数4不够，好，换人。我觉得我早晚会把 AD 换掉啦，不用觉得，我一定会把 AD 换掉啦。什么加尔连招？我觉得连招比较多这个。这是防御嘛？这是闪避，那训练这个。爬塔、啊、就你爱玩的那个啊，就有什么有刺客、法师、机器的那个吧。哇！赶快去开台，快去开台！金鱼直播。管理和周围的队友们正在讨论网络上的空气污染、用废发电。新闻中受到雾霾影响最严重的城市新雾都，那时我怎么知道？我去爬文，不是应该是那个国家吗？什么雾都？哎、欸，可是伦敦吧？我记得是伦敦啊，物资都不是伦敦吗？可是，旧的物都是伦敦啊，新的物都我不知道是什么、欸、是找雾霾之都吗？雾霾之都空气品质，这什么都难啊，等一下哦。比中国北京还严重的全球知名雾霾之都，
欸，是蒙古欸，啊，所以应该是英国吧。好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没有啊，因为他刚刚是说什么新的雾霾制度啊。好，没事。那刚刚是我想太多，大家都很棒。培训师，培训师，每次训练。好啊。哒哒哒哒哒。你看玩游戏，呼噜王，哎、欸，呼噜哎、欸。每晚睡觉减2.7，哇，这也太贱了吧！我把它裁掉了，还敢骚扰我的队员呐、啊？这个一定要用掉的啊！领队已经是冷板凳的人了，还在那边给我打呼，还敢给我打呼啊？哦，说他打呼太大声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去干嘛？人员，我的人员，哇，太低了吧！道具，活力，有没有新的技巧啊？没有。队员训练。这好像也不错哎、欸。我是蛮喜欢那个啊，水都威尼斯，因为那时候会知道雾都是因为那个啊，哇，太难了吧！来，我们再去虐个菜，报个名，确个定，关个闭，嗯，管理，我现在都没有新的资源呢，我想要有加灯泡的。后台启动技能，我看一下，你是不是还没启动啊？对，还有一个，加活力，哎，这个好了，关闭，再来一次，对啊，开膛手杰克就是在伦敦啊，在雾很大的时候下杀手这样子。啊，那时候就很，而且那时候是看那个柯南。伦敦背景，这样活力是不是会扣啊？我看一下哦，人员，我的人员，我刚刚40嘛，哦，没有扣，关闭。我是不是要调一下这个直播吗？这个也是直播吗？那你去健身、娱乐、健身啊啊！你继续训练。对，贝克街的亡灵，而且那时候有个发明超厉害，就是元太不是说哇，我竟然看得懂英文了呢？然后说没有，是系统自动把它变成那个日文。哦，这个真是棒的东西啊。我最喜欢看的是迷宫的十字路口，也是。